首领，据说有一个叫宅猫的在破坏我们的计划。一只小猫不足为惧，传令下去，今晚带人去给他点教训。完了，我的味觉也消失了。做的什么玩意儿，又苦又咸，还我们餐厅还吃死了。哎，没事儿，宅猫，让他们走，我们喜欢吃你做的饭，来吃。今天开业，免费试吃，欢迎欢迎！真是世态炎凉啊！宅猫，看到了吧？这就是你一直帮助的人类，他们还不是抛弃了你？哼！既然他们都不吃，给我吃吧。你不怕难吃吗？无所谓，能吃饱就行，吃饱可比好吃重要多了。我也尝不出味来，不照样活得好好的？人生嘛，不就是为了一口饭？你说的对，不管怎么样都要好好吃饭。食神归位，苦瓜中间断开，去瓤切碎，放水中浸泡10分钟，腊肠切片，葱姜蒜辣椒炒香，蒸下腊肠翻炒，再下苦瓜翻炒1分钟，加盐糖鸡精翻炒，最后放少许醋，原汁原味，我们一起尝尝吧。苦中带甜，我的味觉恢复了，酸甜苦辣咸，这人生的各种滋味啊，你要慢慢体会了，宅猫。哎。